两臂平伸，体侧下落，两手胸前相合，食指交叉上举，至额前，翻掌心向上，两臂圆撑，体左转。 右肋鼓荡，体右转，左肋鼓荡，体左转，右肋鼓荡，体右转，左肋鼓荡，体右转，左肋鼓荡。 食指是边交叉着，往上举，举到额头，翻掌心向上，两臂向前圆撑，把整个肩臂都要放松，圆成一个椭圆形，用左大臂接近左耳朵。 向左上，左后拉，落到左大臂与肩平，交叉的手背距离额头最近，右大臂略高于肩，两臂围成一个扁圆形，身体是转到左边，右肋鼓荡，继而。 右大臂向前圆撑，身体转正，连续右大臂接近右耳朵，向上、向后落平。右大臂与肩平，交叉的手背距离额头略近，左大臂略高于肩，两臂围成一个扁圆形，身体转成右。 左肋鼓荡，这个动作的关键是形体的整体性，肩和膀子要放松。第一，身体要中正，眼睛和交叉的手背要保持中位在一个直线上。第二，两臂围成的圆环，随着动作的变化。 形状也在改变。当身体呈正面站立的时候，圆环的前后经长，手与头的距离远；身体转到两侧的时候，圆环呈扁圆，手和头的距离近。下面我们做分解练习。 两手体侧平起，与肩平，这是第三节的结束动作。体侧下落，两手胸前相合，合十手的位置要准确，食指交叉。 边交叉边上举，到额头的前边，翻掌心向上，两臂向前圆撑。现在我们做分解练习，两臂的圆弧要从长圆变为扁圆，以膀子。 练习鼓荡，下面我们做两臂的圆环变化。左大臂贴着左耳朵，向后、向上、向下落。左大臂与肩平，右大臂略高于肩，右大臂向前圆撑，身体转正。 圆环变成长圆形，右大臂
贴着右耳朵，向上，向后，右大臂落于肩平，左大臂略高于肩，用左大臂向前圆撑，身体转正。这是两臂圆弧从长圆变为扁圆。手和头始终是对在一起的。下面我们做做晃膀子的运动。两手分开，两个手空握着拳，身体转向左，然后右膀子往起鼓荡晃，左膀子晃，带动着身体往两侧晃，这样配合整体性的鼓荡。下面我们做做几种不正确的鼓荡。第一种，眼睛和手没有在一个直线上，头来回的晃，身体没有保持中正。第二种，没有以肋鼓荡带动着肩肘，而是以胳膊带动着肩动，肋没有鼓荡。第三种，身体向前弯，用后边的手向前推，鼓荡反了。第四种，肋没有鼓荡，只有身体的晃动。气一鼓荡臂肋间，鼓荡是用丹田气冲动两肋，连续的到肩、到肘、到手。人体两侧是体内气机传导的重要部位，两侧不通畅，上肢就比较虚弱，肝胆之气难以上升，人的生命力就低弱。练鼓荡可以使丹田气充斥两肋至两臂，可以引导气机正常的运行，因而对肝、胆、脾、胸膜、肋膜以及神经官能症均有疗效。第五节，俯身拱腰松督脉。揉腕，一、二、三，两手分开，掌心向前，大臂贴耳，体前倾，俯身拱腰下，颈椎下，胸椎下，腰椎下，脚前下按，一、二、三，左侧下按，一、二、三，右侧下按，一、二、三，身体转正，两手向后拢气，掐脚后跟腱，头面贴腿，一、二、三，两手拢气向前，大臂贴耳，腰椎起，胸椎起，颈椎起，自然松动。这个动作
连续做三遍。揉腕的时候，头可以稍微的低一些，手心如同拖着东西一样，一侧向上拔，尽量往上拽，抻动这一侧的肋、胯，一直到脚，另一侧的肘和肩则要放松。俯身拱腰的时候，两个大臂要紧贴到耳朵上，往前够，头和臂都要往前够，背要往上拱，头要往里扣，把脊柱拉开，才能逐节的卷曲向下，手按于地面，头往膝盖贴，把腰要拱起来。左侧下按的时候要收胯，头往腿上靠。掐脚后跟腱的时候，头尽量的往膝盖上贴，腰要成拱形。做这个动作，手够不到地的，也要掌心向下。手摸不到脚后跟腱的，可以轻轻的拍腿的后面。起身的时候，一定要以腰往起拱，使脊柱逐节的伸直。身体伸直之后，要从上到下自然放松，使身体前后。